喂，不要一直碰啦！大小啦！你什么意思啦？什么意思啊？一直碰我，干！干他什么意思？消化性嘛？你什么意思啦？我有用到你是吗？啊！你又没有给我吃饭，那为什么要这样子？每次在工作的时候吵架，你那个、没有啊？你给我钱，你钱在哪里？你钱在哪里？我钱在哪里？我有放钱在这里啊！我放钱在哪里啊？我从来都不知道呢。为什么这么干呢？为什么这么多？干腰干呢？为什么干？哎，什么意思啊？你什么意思啊？超没礼貌的，什么意思啊？啊，外企都有，你搞够啊？你说这个外企你都有，你敢不敢演？外企都有，你敢不敢？外企都会啦。我是现在结婚出来，怎么这边又多一个人？你说什么？我现在也不敢演，我怎么敢讲啊？我讲，你把你讲，我讲，我自己讲。